阿斐力时间，晚上七点整。欢迎收听矽谷华人电台今天各项晚间节目。真诚面对听众，完整财经资讯尽在财经天地。亲爱的听众朋友，大家晚安，我是周乐，非常高兴经过了一个周末，在礼拜一的晚间七点钟再度又跟您在空中见面了。今天是2013年的4月8号，在这个礼拜呢有几个比较重要的事情。首先在节目一开始的时候提醒大家，就是有房子的朋友呢在4月10号 property tax 应该要due了，不管是 homeowner 自己住的或者是出租的房子，是的，又到了要付property tax 的时间。同时因为今年的4月15号是下个星期一，所以可能在这个周末呢大家也会在家里赶工，再要报 income tax。 如果大家注意自己的 retirement account 的话，不管您是有 SEP IRA IRA 或者是 Roth IRA， 如果还没有开户的人在这个礼拜还有时间做这个事情。如果已经开了户还没有放钱下去的，如果您打算要放，在这个礼拜就要有所行动了，这样子才能够心里活得觉得比较踏实一点。至于开了户以后里面的钱要怎么样去投资，当然是另外一个课题，我们在此暂时不做论述。不过在我们的节目中都有好多个财经的嘉宾都可以用 IRA 里面的钱来按照他们的理想来做一些投资的标的物，当然要做怎么样的投资都要自己再三的谨慎的考虑再做出您最后的决定，越早做准备将来的退休生活就越富足。好，来介绍我们今天的节目的流程。我们在下半场访问的嘉宾是在资深的贷款的经纪 Cassie 边，来了解一下最近的贷款是不是又低一点回来了。同时在上半场我们请到黄建雄老师 call in 的节目650-968-2000，要来谈一谈股市。所谓高处不胜寒，这个股市呢在过去几个月，尤其是在过去两天之内，通通是 buyer 大量涌进，就是在股市稍稍衰弱的时候，稍稍回调的时候，哎，又有很多的 buyer 进来，这到底是怎么回事？我们要来听听看 Kim 王的建议。首先让我们来欢迎黄建雄老师。 Kim 你好。周老好，各位听众朋友好。在今天美国的股市是低开高走，最终是收高，还是投资人就是逢低买入？那推动标普500的指数呢在上个礼拜蒙受了今年最大的单周跌幅之后，今天再度反弹，大家都在等着这个 Alcoa 的业绩报告。那么这个业绩报告我相信在盘后已经报告了，我们待会来谈讨论一下。道琼斯的工业平均指数收市上涨了 48.23， 收于 14613.48， Nasdaq 综合指数上涨了 18.39， 收于3222.25， 标普500指数上涨 9.79， 坐收 1563.07。 不大会判断趋势的朋友呢，就是我要认为股市收盘的点数就是一个历史，就是这样陈述。比较 aggressive 一点的朋友呢，他就觉得说在过去既然是逢低就吸就买进，可能市场还不会下跌。可是比较就是思想是另外一派的朋友呢，就觉得欧洲的情况不大妙，他们那个地方像德国啊，还有法国这些指数现在看起来比较弱一点，会不会连带美国的股市也顺势下调？首先我们请 Kim 来给我们解一解这个盘，用综合性宏观性的解释。 Kim 请。在过去三个半礼拜以来，这个市场还是在一个非常窄幅的在波动上去之后，当然那个道琼斯常常创新高，然后S&P 500也创了历史的收市的新高，同时S&P 距离all time high 历史新高也只不过是差两点上个礼拜，所以可以看作是S&P 500也已经创了新高，所以这个在这种情况之下，大家
有一种感觉，就是这个市场是不是有一点就是目标已达啊、可以放心的下来呢？这个还是啊、有一些人可能会有这些想法。可是过去两天的表现又令人家啊、觉得啊、现在有什么事情可以把这个市场带动下来 ？Earning， 对。这个 earning 是其中一个，可是这个 earning 呢，这个第一季的 earning 他们都觉得比较上一季不会太好。当然当大家都觉得不会太好的时候，或者是已经降低了他们的预期的话，可能会对市场反为是件好事。所以这个我们还没知道所以这个。今天下午Alcoa 出了报告，它的 earning 是好过估计，可是它的营收是比较弱。就 earning 好过估计，但是 revenue 比较差。对，差过估计。所以它后市呢跌了1.3% 左右，不是很多。所以我的感觉就是美国的市场现在还是在上涨的趋势，可是就是比较担心欧洲那一方面的情况。我今天看了一看那个欧洲这个三大的指数，好像德国英国法国他们的已经掉低过他们的20天50天跟100天的平均线啊。同时也造成了一个见顶的一种形态所以假如那个欧洲方面他们掉下来的话它将会拖累我们这边的市场。但是欧洲是欧洲，美国是美国，是不同的经济体啊。那个是欧洲在过去几年都是欧洲也起的祸端都是他们的金融危机把我们拖下来的现在最近的今天的最新的消息就是葡萄牙他们的怎么样，他们的这个宪法法院判下来，就是说那个这个减缩的政策就不合法，所以他们不能够做实施减缩的政策的话，可能会有问题向欧盟那一方面借钱，所以这个是一个情况不太好的情况。另外呢，意大利他们也没有一个党派可以成立政府去管理政府的，所以他们还是要重新选举，这个都是对于他们国家来说是一种未知之数，也是一个负面的情况同时上个礼拜宣布了他们那一方面的经济数据也是不好，连德国这个他们是欧洲那边最强的经济体他们的经济也是停顿下来。所以现在同时这个他们的股票市场最近的表现也反映了大家对他们那边的担心所以有可能现在目前来说美国好像看出来没有什么大问题，所以现在短暂时间那些钱可能会流回来美国，或者是外国的投资人也投进美国，所以把美国的市场撑住。对，不能撑着，不能下。对。可是，一旦真的有问题发生的时候，那么我们也要调整。当然，我们现在以技术形态来看，还是没问题，因为好像道琼来说嘛，道琼来说是它的，尽管它掉下来掉到14,250点。距离现在大概400点左右倘若它能够站那一点还是停住的话还是没问题，这个市场只不过是一个整理所以这个趋势整体的市场趋势还是上涨，
就是要要看欧洲那方面的情况是不是变坏，他们变坏的话，可能会也拉我们下来。可是目前市场还是想再上去。目前还是继续要上去哦。OK， 好，我们回来讲一讲日本的情况。日本呢，再继续的成立了另外一轮的量化宽松，因此呢，现在日本的经济体呢，现在也是向这个走向比较宽松货币的一个策略，这一点是对日本的股市是造成很大的回响的。并且我们按照各种的媒体的报道都知道，日本现在就是连就是做股票做债券的市场呢，等于是一个全民的运动，不管是在什么地方工作的人，闲暇的时间都会跳进股市也来买一点。日本的情况这样子下去的话，他们的这种动力还存在吗？对美国会有什么样的影响？他们的新的银行行长出来实行这个非常巨大的一种宽松政策的话，肯定是对日本的经济会有好处啊。这最主要的就是他们的日元对美元掉得很凶，然后这个外汇方面帮助了他们的出口，这个是非常对他们说非常重要。他们是已经是下定决心要把物价提起来，所以要物价提起来的时候，就要经济要要好所以大家感觉到经济好的话，这股票市场是涨得很凶。日本的股票市场尽管他们的经济一直都不太好，可是他们自从去年的11月已经涨了蛮多的，好像他现在参与这个日本的股市的一个 ETF， 在美国可以参与的是 EWJ 的话，他去年11月的时候是8.75，现在是11.03。对，11.07的话，他已经是涨了两块两毛五，两块两毛五就相当于多少个 percent？ 就是20多30%。啊，对。所以它涨得蛮厉害，同时它最近这几天更厉害，为什么呢？因为它有一个叫做倒行逆转的这种99% 准确的一个图形。倒行逆转就表示它还会继续往上冲。那 EWG 如果对美国的投资朋友来讲，在此时可以 jump in 吗？它是。他现在目前来说因为他你看在图上我们看到他在那个就有一个星期之前他是跳空掉了下来，然后在下面整理了3天之后，他3天之前跳空上来创立了4年多来的高位，所以这种情况的动力是蛮强的，所以稍退就可以就可以买，好像现在是11.07嘛，11.07下来的话11块左右不是10.85的时候那个地方就可以重新再买。哦，10.85，那这个是不是日本走日本自己的股市，然后美国走美国的股市是两码子事儿呢？对啊，美国和日本都是同样的正面的因素，就是量化宽无限的量化宽松，所以都是为了这个情况，因为它量化宽松的另外一个情况就是利息非常低啊。哈 ，OK， 其实今天 Alcoa 这个业绩报告，它虽然是盈余是 beat 了 estimate， 但是它的 revenue 还是
不太够的，但是这个礼拜其实有另外两只股票，他们的业绩更值得大家注意，一个是 JP Morgan 今天收盘是48.58，另外一个是 Wells Fargo 今天收盘是37.02，因为金融股站在 SP500 里面的分量是非常非常的大的，我们就这两只股票来替大家做一个预测性的论述。我想他们最近这个银行类股已经是调整了，就从就是大概三个礼拜之前都已经开始下来，JP Morgan 来说，他最近这两天我居然突然之间忘记了，对不对 ？JPM， 我打了 JMP， 嗯，JPM。JPM 的话，它这两天已经是得到支撑，已经开始上来，所以银行股的话，因为已经调整过，可能会带着市场上去。JP Morgan 现在48.58，然后它上面的主力大概是51块。好，听众朋友，6509682000是我们的空印电话号码。休息一下，进段工商资讯，马上就回来。如果您向往成为成功的房地产贷款经纪，请加入 Sophie 沈团队。如果您热爱为客户提供最好的地产贷款服务，请加入 Sophie 沈团队。如果您要为自己打造长远回报丰厚的地产和贷款事业，请加入 Sophie 沈团队。 Sophie 沈地产和贷款经纪团队是您最佳的选择，让您成为最顶尖的经纪。详情请致电 Sophie 沈408-799-2558 799-2558，只因为 You deserve the best。只用3-10万投款买到新房，包管理还有12%的回报，算不算是好投资？怎么样才可以找到高回报的投资房，提前实现您的退休计划呢？4月13号，本周六上午 ，Monica 杨的房地产讲座，请来 Gary Johnson 讲解好投资的准则及市场新方向。详情及定座，请致电408-823-9780 823-9780，或上网至www.greiclub.com 登记报名。失业率居高不下，经济复苏步伐缓慢，是您准备自行创业的时候了。中医领域博大精深，加州中医药大学欢迎前来参观，集合中美医学巨擘，师资最优，课程完整丰富，注重临床实习，毕业后即可自行开业，将于4月27号周六下午2-4时举办硕士班校园开放。欢迎致电408-260-0208找 Jasmine， 408-260-0208。记住哦，4月27号下午2-4时。加州中医药大学校园开放日，408-260-0208。破浪理论，五浪法一代宗师 Benny Choi 蔡明之要开课啦！课程定于4月27号周六，详情请参阅 www.svcmedia.net 最新看板，或致电6509682000分机103查询详情。在3月31号之前报名，享有15%折扣。佳音理财，理财佳音，省税策略、投资计划、各类保险贷款，预约电话408-839-8596，网址 www.golily.com。听众朋友，欢迎回来 ，Kim 你好。大家好 ，OK， 所以从这个整个的大盘来看啊，万一这个因为盘总不可能一直往上冲，万一要下跌的时候，因为现在的盘还是在高点，所以说纯粹研究技术图表分析的人呢，在此时此刻并不认为市场要掉头向下，难道真的要等到掉头向下才能够 confirm 这个市场要回调？现在应该要做哪一些准备的工作？这个问题就是你没可能去知道它什么时候下来，它一定要有一个。可是你心里的感觉呢？没有感觉，就是现在的感觉就是它还要上，因为你看不出它要下来，因为它过去反围是过去3个半礼拜来说就做了一个非常好的的一种整理，这种是最好的一种整理，就是它不下来是平盘。是那个窄幅向下来整理，就是
非常想准备再上去的一种情况，在我的经验来看，嗯啊、当然他另外的人有可能就是哎，他既然这三个多礼拜不愿意上去，可能就开始下来也不定，所以他往哪里走就要看下一个负面的正面或者是负面的消息是什么啊、可是以图形来看，我们用图表来看的话，假如它不掉多400点的话，我们不怕这个市场，就是这么。如果掉400点的话，在四百点只不过是两三个 percent 呢。呀呀，其实如果说回调3%到5%，其实一点都不多的。但是现在已经到了五月了，那现在的策略上面是不是少用 margin， 少追高，还是以安全为上呢？所以我就是偏于短期交易，就是这个原因。嗯嗯。就是说短期的话，我们还是从买涨来看来着手。就是。看它一在往上冲的时候，我们进场，然后算一下它能够上到什么地方，我们在那个地方出场。好，既然要做短期啊，就是说尽量保持在当日冲销的话，那么当然是要挑强势股，或者是反弹非常力道熊猛的。那么有没有心里面的一些 sector 或者是股票是适合做短期交易的呢 ，Kim？其实现在的最近的几个 sector 表现得非常好的 sector 全都是可以叫做是防御性 defensive IBB 就是这个 biotech 生物化学 PPH 就是药物类股，然后IYC 就是通讯类股，通讯就是 Verizon 啊AT&T 啊那些，为什么呢？他们的红利是蛮高的。IYZ 就是今天25.03的。IYC。Z 还是 C？ Z。就是 Z for Zoom 嘛，对不对 ？IYZ 今天是25.03。哦、oh, ，very defensive， 所以你并没有挑high tech 呀。High tech 分明就是不是好的一个 sector 最近，不是。他们所以我们的做股票的时候，我们还是要定期的要看一看可能是要每一天看哪一类股他们的表现是怎么样，所以我刚才挑的那几个类股比较 defensive 的那几个类股，他们是一直都是保持上升的时态。对，可是那个 XLK 就是那个高科技，他们是不行的。他们你看XLK 的话，他们在上面盘整了一个月之后，然后掉穿了50天均线，现在刚刚今天又反弹去在50天均线附近，主要的就是他假如过不了这个50天均线，他的50天均线是算是30块吧，他过不了30块的话。它还是这个 XLK 还是有问题的。OK，科技股，因为你现在要 defensive 的时候，科技股可能就是最危险的的地方。呀、yeah, ，明白。但是像 IBB 还有 PPH， 这种的 sector 虽然是 defensive 表现也很好，可是作为炒短线的，可能不大容易一天获利耶。哎 ，no， 没人叫大家去一天获利。我们做的都是三几个星期，这一波上去，好像你看它IBB 的话它是在2月26号开始有一波开始上去，那个时候的低点是143，然后呢它过了两个多星期之后，它去到156。啊 ，OK，OK，、okay okay, 然后他在他盘整了一个多礼拜之后，在154，然后涨到164，嗯哼，一个礼拜。I see，OK，、okay、这个其实 IBB 这些已经是
因为它是一对一的跟踪股，它涨的并非很多，不是单股，不是单独的那些股票涨这么多，它是一个整体的指数的跟踪股，所以它的表现已经是这么好。好，如果没有特别挑选到哪一个 sector 或者是哪一只股票，就是还不大愿意 commit fresh money 的人，现在自己的 portfolio 的涨幅还不需要卖，还在这个地方顺势让它再推高一把，就这个意思。就是现在的情况是 hold 呀、yeah. 不是 sell， 也大概还不是 buy。当然，哦，对对 okay, 最高到底是比较危险一点。对呀，就后就是了。好，听众朋友问到天然气，说天然气的价格最近涨得比较高，天然气是不是值得关注的一个 sector？ UNG 的话，就是它现在是技术形态上是非常值得关注的一个 sector。为什么呢？因为它非常明显的就是它自从那个二月份开始的一波从十七块多涨到22.5之后停了，之后整理下来到21，然后又重新的创了最近的高位，这个是分明是一个在开始一波再上涨的一个趋势。所以这一类股，我无论它的基本面是怎么样，可是这个图形告诉我们它的基本面是好的，因为我不知道它为什么会好，可是图形这些人这些市场的买卖的情况告诉我它即将开始一波上去的情况，所以可以买。哦，反而可以买。 OK， 好，我们下面看到的哦，听众朋友说他买了 Facebook， 事实上他说他已经有 profit， 但是最近表现的也不是太好，他想说这个 Facebook FB 今天收盘在26.85，有没有机会冲到30块钱以上？我想希望不大啊，他是在那个27.5就停，其实是已经昨天已经停了，就是星期五已经到了位，反弹到位，所以今天下了来可能会再探一次底。I see。 好，下面一个是 PetSmart PETM 63.43。 PETM 的话它很想见底，因为它在61-63这里已经整理了好久好久，也不是好久了，就是一个月刚刚来到64块左右，它这个是50天均线，非常非常阻力大的一条线，所以它能够过的64才能够再上去。可是这个很有这个看不出它有最近有什么大的作为因为它上面的阻力太多了。首先64，其次是66所以没有什么利润可图，所以就不是买进的好股票。哈哈 ，OK， 好，接着我们看一下，这个是 Harley Davidson， 是一个摩托车的公司，代号是 HOG， 今天是51.39。HOG 它现在是调多反弹，52.5是它的主力，现在是51.4。所以反弹不会很多52.5应该就回头。52.5 OK OK 再看到一个是看到美元的走势的，美元的走势今天是22.51，这已经平了就是三月初一直开始都是在这个价位，到现在都是平的，也没有上也没有下，请评论美元的走势。整体趋势看涨，短期趋势没方向所以现在是不做任何动作的时候可是整体趋势是涨了，因为外围的货币他们弱嘛，好像日本弱欧洲现在也不见得太好。是，好，最后一只股票是 FADE CPHD。
36块。OK， CPHD 它最近下了来啊、来到这个36块这个200天均线支撑啊、所以今天遇到了这个36块之后立刻反弹，所以或者会再反弹一下。它上面是39块是主力。好的，非常感谢你 Kim， 谢谢你的时间，祝你晚安，我们下次再谈，拜拜。好，听众朋友，我们休息一下，接着就要访问的是 Cassie 边，他是资深的贷款经纪，马上回来。华夏嘉景地产学院，华人名校，最新精准考题，并有实务训练，创校湾区最高录取率以及最佳学生评语。我们还提供超低贷款利息，保证最低，同时卖屋优惠，保证一个月卖掉您的房子，并免费 staging， 扩大营业，成真地产贷款经纪分成优惠。报名热线408-621-9920 或上网 www.goodvillerealty.com。同时，我们有银行屋、短售屋、法拍屋讲座。颈椎病、腰椎病或减肥瘦腹、花粉过敏，如果您有颈腰椎病，头颈肩背腰腿痛、手脚痛、久治不愈，学生运动受伤、花粉过敏，或您想减肥瘦腹，请致电中医博士王毅医师免费诊断，408-252-8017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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昌星珠宝名钻总会，昌星每颗钻石都经严格挑选，镶工细致，恒久珍贵，散发璀璨光芒，凝聚醉人魅力。昌星代理世界顶级珠宝 Hearts on Fire、 Roberta Coin、 Mikimoto、 肖邦伯爵、宝格丽，庆祝每个难忘的日子，要挑选最称心完美的礼物，昌星珠宝是您的首选。圣荷西 Westfield Valley Fair CH Premier、 Jimmy Peters 环球广场，查询请电408-983-2688。Helen Ho 是一位全方位的理财顾问，在他十多年的职场中，尽心尽力地为个人、公司及团体做财务规划。Helen Ho 是资深 broker， 代理上百种产品，为特别的您制定适合您的理财大计，请致电 Helen Ho 650-678-0718洽谈详情。您现在收听的是矽谷华人电台 FM96.1，湾区历史最久、收听率最高的华语广播电台。矽谷华人电台各项节目，破浪理论、五浪法一代宗师 Benny Choi 蔡明之要开课啦！课程定于4月27号周六，详情请参阅 www.svcmedia.net 最新看板，或致电650-968-2000分机103查询详情。在3月31号之前报名，享有百。听众朋友，欢迎回来。我们现在来介绍今天的嘉宾，他是资深的贷款经纪 Cassie 边 ，Cassie 你好。周乐好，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呀。刚才我们在股票的单元中已经跟大家解释了一下今天股市的概况，并且现在整个的经济的情况，好像现在是股票也高，债券的票面价值也高，但是利息反而跌下来一点。对，因为最近大家都有个了解，因为最近呢那个欧洲那边会出点状况哈，塞浦路斯的问题，然后再到今天的葡萄牙也出了一些问题，对，一些状况，所以相比之下呢，就表示出美元呢还是相对来说比较强势哈，比较是个好的一个投资避风港哈。现在美元对美元跟美国的市场，美国的市场全部都是美元跟欧元相比哪个好啊，哪个更保值，对不对？美元跟日元相比哪个更保值哈？对，日元现在已经做了大幅的量化宽松，那现在一美元对那个日元基本上会90多了，那去年基本上都在70多美元，70多个日元。所以这个整个的关于利息跟债券哈，其实也就是整个力量的全球的一个金融力量的一个博弈，那看到底是哪个更强，哪个更弱，那在资金呢就像水一样的，它会流到那个比较强的那个地区去。哎，有道理。对，然后呢它会呢这个从弱的地方跑出来，就像最近的，其实在塞浦路斯出事之前呢，那个已经我们的10年公债的利率已经基本上站上了1.8到1.9了，都最高
冲到 1.97 快上2了。但是呢塞浦路斯出了事情之后呢，那欧元呢又没有能够及时把它的那个影响控制在最小的范围啊。虽然他们出了一个解决方案，可是并不是一个大家都能够接受的，因为毕竟它对存欧元大于10万元的还会征税，所以就对那个稍微有点富有者，其实十万里面的那个欧元呢其实也不算特别富有了哈。如果说你要是要退休的话，基本上大家也都算过，基本上要40-50万的欧元都算只是过一个 social 的 life、如果说你这个是想要拿来退休的话，还是远远不够的，非常不够的，等于说这个钱就是被欧元被那个欧元政府给政府给征走了。所以这样来讲的话呢，所以最近我们可以看到呢，那个湾区这边房地产的市场非常的火爆哈。那个并且呢大家也都知道说去年的这现金交易基本上占所有的 transaction 的30%，但是今年一开春基本上都赚了50%，冲了非常的多现金买房子的人，现金交易，并且是从各个那个价格的 level， 从小的30万-20万呢，到大的50万-60万，到100多万，甚至上亿的那个 transaction 都是用现金来交易的，这显示说这 market 的现金是非常的充沛的啊。这个第一点呢，我们就觉得说在这种情况下，那个联储局呢它还是有 room keep 住它的比较低的利息，但是现在的整个的国际呢，美国自己自身的那个经济状况呢其实也是在慢慢恢复的，但是如果说联储局想要继续它这个政策的话呢，恐怕大家就会担心 inflation 的事情，所以我觉得他们现在的上涨利息上涨的压力会大过那个下降的压力。其实美国的政府他们的策略已经制定好了，对，如果他们要改变他们的政策，只是会发生在很快的时间之内，只要美政府看到通货膨胀的数字跳高了很多的话，他当然就可以收紧银根。其实他现在根本不担心通货膨胀，他现在是担心像日本一样陷入通货紧缩 deflation、所以你看这次奥巴马要大幅的削减政府开支的时候，伯南克他是反对的，对，因为他这个从整个的因为伯南克是研究大萧条的一个专家，他看到30年代就是那个从欧洲到美洲，就是1929年到1933年的那一期间，欧洲发生了一次经济危机的各个国家的不同的做法。那个英国是采取量化宽松，德国跟法国全部都是属于量化，那个都是属于紧缩的，就是金本位的政策的时候，他们的那个经济在10年之后都成长都是相当的缓慢。所以呢这样子来讲的话，伯南克他是会坚持他的量化宽松的政策，但是坚持到一定的程度，你的如果说经济跟其他的方面没有起来的话，就特别是工资收入没有起来的话，那这样子的话呢，那肯定会造成一个通货膨胀的问题，因为你印了这么多钱肯定是跑到那个某些人的口袋里面，他不会是跑到所有人的口袋里面，对，他会进行一个重新分配，跑到少数人的口袋里面，对对对。所以说这少数人是怎么样的人呢？我觉得第一就是现在你可以还有能力做到贷款的人，这些钱是一定跑进来到你这里了。为什么？因为现在如果说你能够特别是房地产哈，那个股票他们很多也是用 leverage， 也是用贷款买的，你不要以为说 margin， 对，你不要以为他们是股票都是拿自己的钱是真金实银100%的这么干的，不是这样的，也都是用 leverage 的，所有的做最成功的投资也都是用到 leverage。 那对于房地产来讲，你如何用好你的 leverage 是非常的重要的，这是等于说你那个投资成功的关键，还有 return 的大小都跟你的 leverage应用的好不好，应用的成不成功是非常的密切相关的。所以我现在觉得现在虽然大家那看到说那 market 上有很多 cash 的 buyer， 可是他们之后都还会再寻求一个 cash out refinance， 把钱拿回来再重新再应用，因为没有一个人是傻瓜说把一个房子好50-60万全部都丢进一个房子里面去，然后呢那个他就觉得说哎，从50-60万房子里面每年坐收7-8% return 就是很好了，对不对？因为你可以丢20万，也可以拿到7-8% 的 return， 你为什么丢80万呢？70万、80万的 cash？ 哎，都不要做傻瓜，所以就是 reverse financing。对对对，这不叫 reverse financing， 这个两个不同的概念。reverse financing 是对于针对那些那个老人呢、比方说退休了呢，他是要把所有的产权要 give up 的，所以这不叫 reverse 的。这个叫什么呢？这叫 cash out。cash out。哦，这 cash out 了，你自己还是有拥有产权，因为 reverse 的话，就是说那个。
个有等于说你相当于把这个房子卖给了这个 mortgage company 公司，然后他先给你一笔现金让你先用着，然后如果说用不完的话再分给你的那个子女，如果用完了之后呢，那个你也不用还，就是这个意思，看你就跟你的 life 是合在一起的，你 life 越长你就越划算，你 life 越短你就越不划算，等于说你把产权都 give up 了，对不对？那但是呢，那开销 refinance 你自己还是控制这个产权，那房产涨了以后你还要享受更多的 equity。所以这就是不同的原因，所以我就觉得很多现在有一些老人家也要问我说，哎，我这个房子做 reverse mortgage 合不合算？这绝对不合算，千万不要去做，很傻的。对对对，我有客人他大概五年之前就跟我讲，我说只有老美他没有这个financial 的头脑啊才会这样做。因为你知道任何比较聪明的人，你只要拿个 number 来算一算，没有人愿意做这个 reverse mortgage， 完全划不来的，完全划不来，因为你的子女也不会答应的。对，对，因为这边湾区的房子是真的是寸土寸金，涨得太快。从去年到现在，我们今天在看所有的湾区的那个特别湾区九个县，特别是我们 Santa Clara 呀，这个阿拉米达呀，跟那个 San Mateo 这几个 county 的，基本上跳涨了20%到30%。那如果说100万的房子，20%就是20万。到哪里去赚这个钱，哪里去赚这个钱，并且我觉得说在房子里赚的钱是最爽的。为什么？因为你自住的话，如果说你自住的话有50万的免税额，夫妻个人有25万，你免税赚了20万，你跟你讲说你要是税后并且你要的攒下来20万的那个现金，你得 work 多 hard 呀，是不是？不容易呀，不容易。我给大家算了一个，我给客人算了一个，如果说你是年薪10万的一个 engineer， 这非常 standard 的，对不对？现在如果说年薪10万，大概现在的如果说你是比较 senior 的话，大概年薪12万到15万，你年薪12万15万的一个 engineer， 你每年扣掉所有的税收，交掉你所有的保险还有养老金之后，你能剩个3到5万块，已经非常厉害了。哦，那个已经很厉害了，那已经是勒紧裤带来生活了，对不 对？如果说还不要说孩子另外再送其他的那个学校来去学一些才艺的东西，所以你像20万的话，你得干4年，对，干4到5年，是吧？如果说你要是中间还没有其他的事情发生，绝对不能来打乱自己的存钱计划的话，哎，对对对，绝对不行的。所以你想想看，这个房子上那个赚的钱是非常，但是如果说你说你把你所有的70万的现金投入进去，再赚这个20万，你合不合算呢？那这样子太不合算了，因为人家20%的当，如果70万的房子哈，你下个14万的当，人家就可以赚20万。那20万的话呢，你14万对比20万，你的 return 是120%的以上的。好，是吧？那 Cathy， 我们来看一下最近一段时间的利息的走势。对，最近一段利息呢，就是我刚才说了，就是因为那个欧洲跟日元哈，这个亚洲局势很不稳定，所以有钱人都不愿意把钱放在亚洲，特别是亚洲有个北韩这个疯子在那边，所以最近我们看到很多的那个钱资金是回流到美国市场，所以这样子就帮助美国的那个联储局呢，还是保维持个低的利息。那现在今天我看了一下哈。我们最近3个月的利息，就从1月1号到现在，基本上这一周跟上一周的利息是基本上3个月的最低点。对，因为我们1月份之后呢，利息就跳涨到1.7以上，到1.9，最高1.93，然后就那个上个礼拜五了，最低是1.68，然后今天拉回4到5个点，今天是1.73，所以我觉得是最近一段时间基本上是今年来的最好的利息，这几天非常的好哈。那希望大家都不要那个 miss 掉，不要错过这个好的机会。然后我们现在最低的利息，我们先说那个30年固定的，我们就要分 program 说。我们说小额贷款就是诺曼曼贷41.7%以下，中额贷款就是62.5%以上，哎，对，到41.7%，然后大额的是62.5%到200万的。那么30年固定的话，小额的现在是在3.375%，都是可以做 low point no fee 的。然后中额的是在3.625%，然后大额的是在3.75%，就非常 close，还是在3点几左右。这个 rate 听起来好像这几天以来30年固定的稍低了一点。对，因为那个上个月的时候，那个小额的基本上都要在3.5%了，中额的是在3.75%，大额的是3.875%。是，对，那最近的基本上是往下跌了0.15%，这跌0.15%是很不容易的，因为 T 棒呢必须得跌10个点以上，10到15个点以上。然后呢，15年固定的呢，小额的是在2.5%。中额的是在2.875%，大额的是在3.125%，
所以这就是、选择蛮多、那个、对，小额的只有 2.5%。 对，最近那个跌的呢就是小额的、小额的比较多，因为最近的那个 2.5 的话呢基本上是只有一两家银行可以做得到，并且需要 take 一个 impound account、但是呢这个呢也是非常好的，就是它收 super duper clean 的那个 case 的，但是 2.5 的话也就是真的是再找不到比这个更低的了、所以我们最近做了很多15年固定的 2.5 左右的利息。然后呢那个基本上那个15年固定的中额的跟大额的贷款呢那个没有差别太大。是。哎对，因为跟上个差不多，因为这个 program 呢它那个 promotion 的比较少。那五年的 ARM 呢都比较接近，所有的中额大额小额的话都在 2.5 左右可以拿得到。嗯啊，那个就 2.5 到 2.65 之间吧可以拿得到。那小额的话如果说你 everything 都很 clean 的话 super duper clean 的话，五年的最低也可以做 2.375， 这也是个非常好的利息。好低耶。对， 2.375， 对，是 low pay no fee 的。我最近有个客人他说还要更低，我说好，那 2.25 然后他自己付1000块钱 closing cost 的、他也很高兴。对，那就看时机了。然后那么七年的呢？对，七年的最好的小额的是在 2.49，然后呢那个中额的是在 2.75， 大额的是在 3%。 对、所以都还在3左右、2.9 就试一下徘徊。我觉得这个利息好真的是非常的好，我们也感觉这可能是最后一波了。据我们的那个专家，这个行业内的专家来估计，就是 JP Morgan 的，他有一个分析师专门分析这个 mortgage 的走向哈，他觉得说在年底的时候十年公债利息会上 2.4啊，那我、对，如果说十年公债是 2.4， 现在是 1.7， 等于说涨60个点，平均涨60个点的话，你的利息一定会高一个 quarter， 高一个 quarter 到 0.5， 所以说我们觉得年底的时候恐怕30年固定呢大家都会到4。所以还有人现在还没有做 refinance 的，对，现在还有人没有做，但是那个主要的是还有人，我是觉得说现在哈，我觉得要两种人一定要好好的开始考虑一下的。一个是你的，就是你的小，你的弄amount比较小；第二个就是你现在还是 ARM 的利息的时候，因为 ARM 的利息其实现在没有怎么变，但是呢，那个固定利息，特别是30年固定的，跑得特别快。这为什么？因为就是跟30年固定的那个长期的那个 inflation 的通胀压力是很大的。所以呢，如果说您现在又想在这个房子里住的比较久，或者是说您现在还没有 decide 这个房子你是要卖还是要租，我觉得现在很多客人都是倾向于把自己的房子留下来，因为现在房子是湾区的房子有个特点是越买越贵，你的 property tax 是越来越高、你总得要留一套自己养老，对不对？所以你趁着现在比较低的时候呢，你还是把它留着，如果说你有能力的话再去买一套的话，不用动到这个自己的房子的时候你可以留在养老，因为要不然的话等你年纪大了以后你 property tax 的那就太贵了、对吧、那是有这个方面的一个考虑。好，我们今天访问的嘉宾他是资深的贷款经纪 Cassie Bin， 他的联络方式有两种，最好是用 email， 就是 kbloan@gmail.com， 电话号码是408-391-8636。休息一下，马上回来。美国经济已从衰退中走出，联储局已经开始布局从量化宽松政策中退出，固定利率特别是30年的固定利息已经开始上涨。但是如果您现在的贷款额在41万7以下，想要在退休前还清贷款，无债一身轻的话，那么请注意，由湾区的资深贷款经纪 Cassie Bin 代理的小额15年固定利息贷款，利息低至2.5%-2.625%，审核快速，成功率高，帮助您每月节省上百美元的利息支出。No point, no fee。银行的资金有限，先到先得，请有需要的朋友尽快联系 Cassie Bin， 408-391-8636，408-391-8636，或 email 到 kbloan@gmail.com。颈椎病、腰椎病或减肥瘦腹、花粉过敏，如果您有颈腰椎病，头颈肩背腰腿痛手脚痛久治不愈，学生运动受伤花粉过敏，或您想减肥瘦腹，请致电中医博士王毅医师免费诊断，408-252-8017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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全民加税，美元贬值，市场波动，您害怕耗尽退休储蓄吗？请参加华信投资顾问威廉冯的定期免费投资讲座。拥有史丹佛大学硕士学位的威廉冯，也是前美林、高盛等投资银行 Vice President， 有20年华尔街经验。华信投资顾问只收管理费，不获利不收费，为您量身定做 401k、IRA 等退休投资策略。咨询电话408-725-2975 725-2975，网址 ChineseAbraham.com。住房的安全是家庭至关重要的一环。最新消息披露，矽谷窃盗案多半发生在早上10点到下午3点。您家里安装防盗系统来确保人身及财物的安全了吗？更可以将防盗系统设定在您的 smartphone 上，随时可用电话来控制，这样就万无一失了。以上讯息由 Frank 刘提供 ，Frank 刘408-313-2688 ，email frank.刘1268@gmail.com。Rebecca Lin 为您提供专业房屋买卖服务，让您省时省钱省心，非常称心哦。现在就打电话给 Rebecca Lin， 408-720-6800 408-720-6800。听众朋友，欢迎回来 ，Cassie 你好。周乐豪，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在做 cash out financing 的时候，我们要注意什么事情呢？对，我们最近呢有许多客人都因为现在买房子大家都知道 cash buy 也比较多，那其实真正手上有那么多钱呢也不是太多，但是为了这个抢房子哈，因为最近的 buyer 的 competition 非常的重，那你必须得拿到那个价钱，必须也全部是 cash， 并且那个competition 的问题，所以我们的客人都找我们说，哎，如果说我房子里面还有很多净值哈，因为最近3到5年哈，大家都在往里面付本金，然后呢那个这最近又涨了起来，所以大家房子里积累了非常多的净值，那现在看到房地产呢确实是一个非常好的投资，都想要从房子里面来去开销来去 refund， 所以基本上我们现在开销都到都30-350万的时候哈，大家都想要拿到这个 program。 现在呢我们有推荐一个呢如果说您是jumbo那个可以开销到 jumbo 贷款的话哈，那个如果说你是 conforming 的话它稍微比较低一点，如果说你有能力开销到70万以上哈，就是说你可以拿出来50万左右的那个 cash 哈，那这样子的话你的5年的话可以做到 2.75， 哇也是这么低，哎，对，非常的低，然后呢7年的可以到 3.0 或 3.125 哈，都是 cash out 的，但是你 normal 一定要大才可以那个做得到这个 jumbo 的 cash out 的 refinance 的 program。 okay， 所以 long amount 是重要的一环，对对对，那个如果说是 conforming 的话呢，基本上也是，如果417 loan to value 小于60的话，也跟你的 rate term 是一样的，所以也没什么区别，所以现在大家都从那个房子里拿钱出来买房子的比较多。这个是自己拥有自己的 property， 不管拥有多久都可以做 cash out， 都可以，对，只要是这个房子能够估出价钱来，对，cash out。 但是呢 cash out 的如果说你是要先新买的房子哈，上个月买这个月就要 cash out 的，可以，没问题，我们有客人这么快就可以了，对，可以，只要你那个 close 时候有时候第二天你只要拿到那个产权的 recording， 我们就可以帮你做cash out的，没有问题。做 cash out refinancing 的银行也是很多吗？现在慢慢增多了，因为现在大家也看到，只要因为银行都是怕你的抵押物那个亏本，然后如果说现在抵押都在上升趋势的话，大家都觉得说这一波上升可能大概每湾区这边房地产都是3到5年一个 cycle 嘛，对，所以现在是刚刚跳涨起来那一刻，所以大家都觉得说还有一些 room 在后面可以 push 的，所以银行现在很大胆，放款非常大胆，对，但是 paperwork 还照样严格，因为怕卖不出去嘛。但是银行在处理贷款的速度方面有加快的现象吗？现在是有加快，因为前这一段子利息有上涨嘛，所以它有加快，比以前好多了。以前去年基本上是平均是45天到60天、啊，现在是30天到40天，所以现在有很大的 improvement。你怎么建议你的客人要 lock rate 的时候？那 lock rate 是先等 approve 还是看到 rate 一好先 lock 住？这根据客人的情况，如果说客人的话他是 refinance 他不再着急用钱的话，我们还是建议他先做 paperwork， 因为现在的那个基本上的那个利息也是上下波动哈，其实也是上下，大家其实我们关键是中国的客人都觉得 0.15 对他来说很重要，比方说 2.5 跟 2.65，那如果说他要拿 2.5 的话，那必须就等到 everything 都 ready 了你才可以说 2.5、对，那基本上要一点 ready 的东西，对不对？你不能说今天一来你就要锁一个最低的，因为那个现在银行同意说你还没有被 approve 你就可以锁吗？
可以锁，但是就锁的时间长一点。很简单，大家都知道，锁三十天就比锁四十五天要好1/8，锁四五天又比三十天好1/8，这来回就差了0.25。哟，对，所以你要是你不在乎利息的话，这个、对，你要是不在乎利息的话呢，你就可以锁个高一点的0.125，对不对？那大家有可能在那个这个时间按时完成。但是如果说你锁的太低了，时间给太短的话，一旦那个利息一上涨，或者是一旦你的没做下来，没按时做下来，你就会拿到一个 worst case。什么叫 worst case？ 就是利息高了你还拿更高的，利息低的话你还拿现在锁的。所以你现在提早锁，对你来说没有 benefit。OK， 明白了，这个 lock 也是一个艺术，也是一个技术。对，Cassie 要想拿到一个好的利息，跟自己的信用分数也是离不开有很重要的一个关系的。万一自己的 credit 分数不是那么的理想，因为很多很好的 program 它一定要在740以上才行，对，特别是jumbo开校的700，那有的人他就是哎呀就是不到740，急得要死。对，有没有办法 repair？ 有，那个是这样子的，我现在碰到非常多的客人哈，他们都担心自己的信用分数不好啊，就那个，因为他到别的地方run出来了，那个信用分数就死活没有过700分啊。然后我听了他的给我的那个 information 解释，哎，我就觉得，我觉得说，哎，他还有可能会提高到，我先让个 report 看一看。他非常小心，觉得说啊，会不会低分数哈？其实如果说你真的是有这个买房贷款的时候，你必须得要做个全身的检查，毕竟要找像我们这种懂的，就是说我是一个，我基本上会懂得怎么帮你去 improve 你的 credit score， 并且非常短的时间，这太重要了。对，像我有个客人，他就是680的 credit score， 我一个礼拜让他 push 到719，对，非常的好，涨了几乎40分，对，40分非常多。对，是这样的，因为如果说你要是要这样情况下，首先要做一个专业的检查报告，首先先看看有什么问题。如果说他有什么问题，信用报告上会出得很清楚，基本上他会给你列4个原因。第一个原因是你有没有足够的 credit history， 如果说你最近两年新开的卡没有2年的 history， 这样子的话基本上你的分数会低不到10分。第二个呢，你有没有 trade line？ 一般来说，银行都需要2到3个 trade line， 就是说不同的信用，比方说你是Discovery Card 的呀，不同的卡，那个Visa Master， 就是不同的卡 ，American Express， 对，就是不同，从不同的，就是说银行想要从不同的那个 credit 的方面来考量你是不是按时在付款。第三个就是说您的信用分数呢是那个是多少分哈？然后它会有。主要是说，哎，如果说有很多的原因，就是说 too many increase within 12 months， 就是12个月之内你查分太多。其实呢，这个也不是太大的问题，因为对 credit report 公司来讲，就是说你查2次他就觉得太多，其实有时候1-2次都非常正常，对不对？然后那个主要你不要是一个月之内run个4-5次到处 shopping around 的，这样子有一点 abuse， 对，这就是会有 abuse 的，那银行会 concern 哈。然后还有一个呢，就是说你的 account 呢是 too new， 如果说你就是像说你这个12个月之内的话，最好是少开 account。如果说开的话，要尽量多用，让它多那个 activity report 上去，能够证明自己的 paying habit。对对对，然后这样子的话呢，你会比较好。然后呢还有一个原因就是 too many accounts with balance， 如果说你开了很多 account， 然后每个 account 都有点 balance， 那个是不是很不好的？这不好。对对对，因为你最好就是打个比方，你手上有10张卡，你其实这个月就用4张卡，然后4张卡有 balance， 把它付清之后，下个月再用另外的4张卡，但是一定要 rotate， 不要说老是盯着这4张卡用。盯着4张卡用也不好，因为大家都叫雨露均沾，是不是？大家都要雨露均沾。这个道理是要这样子了解的。对对对，所以呢，这个是也是一个 trick。好像我有个客人，他有一个 late payment 的，他就很担心，他就想要把它 cancel 掉。我就跟他讲说，你这个千万不能 cancel， 一 cancel 掉的话呢，你又有个 late payment 的记录，变成 permanent 的一个 scar 在你的身上了。所以唯一能够补救的办法就是你接着用这张卡，频繁的用，并且连续3个月每个月按时付，你马上这个分数就起来。他对你的hurt就很少了。那有的客人一有这个卡，一有late payment的，他就马上就不想用这张卡了。这个观点非常不对，在美国是这样，你要证明你自己虽然有时候犯错误是无心的，你可能忘记付了，可能出差，有可能银行给你记错账单了，但这都没有关系，你要接着付下去。或者有的时候自己的 paper 的文件太多，万一已经写好了支票，放在信封，贴了邮票，真的有的时候疏忽了，没有寄出去，这个也是无心的过失，但是已经对自己造成影响了。对对对，但是要把影响怎么知道自己减少到最少，这个就是要一个 trick。如果说您有这方面的那个问题的话，您可以打电话过来，我帮您去看一下，您这个到底是什么问题哈。是，讲到这个地方。对。
Cassie 的电话号码是408-391-8636 408-391-8636，他的 email 的地址是 kblong@gmail.com kblong@gmail.com。好，谢谢大家。好的，听众朋友，今天的节目时间已到，非常感谢 Cassie 来到我们的节目现场。听众朋友，感谢您的收听，我们明晚七点见，拜拜。哇，惠敏博士算对了，贷款利息又降喽。Conforming loan 30年固定3.375，15年固定2.75，7年 ARM 2.625，5年 ARM 2.5。Super Conforming 30年固定3.5，15年固定2.875，5年 ARM 2.625。Super Jumbo Loan 30年固定3.75，5年 ARM 2.75。精算子算得妙，贷款做得快又好，省钱省心梦理想。请速电510-353-0855，510-353-0855或 gingerloan.com 查询。